这台汽车行驶的时候前轮有异响，应该是刹车片不行了。这个汽车的刹车片我们还是头一次换，看今天能不能给它换上去。我们也是先把这个轮子上的5颗螺丝给它拆掉，把轮子拿下来。轮子拆掉之后，我们观察了一下，这个刹车系统和2轮车的没什么区别啊，除了这个什么东西都大了点，其他都一样。我们先把这个刹车卡钳里边这个活塞用螺丝刀给它撬回去，撬到原位，因为这个刹车片呢新的比较厚一点。然后我们把这个刹车卡钳给它拆掉，2颗螺丝，就2颗螺丝固定的，也是一样的。然后里边就是刹车片，就可以拿下来。这个刹车片更简单，根本就没有螺丝固定，直接在这个槽里边拿出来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个刹车片磨损还是比较严重的。然后它这个异响呢，就是上面有这个铁皮子，然后磨损到这个刹车盘的，这个设计还是比较合理的。这个不容易伤到这个刹车盘，有这个声音呢，就提示可以更换刹车片了。我们电动车上面就没有这个设计这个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新的刹车片和旧的区别确实大。这个新的刹车片里边这个刹车皮就是特别厚，怪不得这汽车都是行驶几万公里才换刹车片。感觉这个换下来旧的刹车片比电动车上新的刹车片都要厚，怪不得这个汽车上的刹车片这么耐用。感觉比电动车刹车片换起来还简单，刹车片放进去，2颗螺丝固定上就可以了。最后我们把这个轮胎给它装上去，这个刹车片就更换完成了。因为买了全车4个轮子的刹车片，所以想把4个轮子都换掉。我们现在尝试换后边这个刹车片，发现这个后边不是那么简单。就在我们这个轮子拆掉，把这个里边卡钳上这个活塞给它撬回去的时候，是怎么用劲都撬不回去，根本一点反应都没有。不知道是后边有这个手刹的原因还是其他原因。最后我们找了一个专业的师傅，他拿了一个这种专业的工具，才把这个活塞给它顶回去。最后让师傅把其他轮子的刹片也换了。有没有懂行的朋友们说一下，后边的这个刹车卡钳的活塞为什么要用专用工具才能把它压回去？